贝贝有没有比较好？有哈，痰要咳出来哦。87岁林爷爷因为有慢性肺病引发喘的症状，再加上因为最近变冷，反复出现咳嗽、发烧。病人如果有慢性咳嗽与喘的症状，医师通常会怀疑是否为慢性呼吸道疾病。目前在台湾，气喘是一个非常常见的慢性呼吸道疾病。如果你在行走的时候出现了喘不过气的情况，或者是超过了2周慢性咳嗽，可真的要特别注意了。因为如果病情严重的话，会引起急性呼吸道衰竭，增加死亡风险。其实气喘呢是一种大家都很容易忽略的疾病哦。刻板印象中气喘都是那种喘得很厉害。那其实很多人久咳呢，其实都是气喘，只是自己不知道。所以很多人呢，如果说感冒之后呢，就咳了很久，或者说他本身家族就有人有气喘。台湾目前气喘人数约有200万人。其实气喘是一种过敏疾病，也就是说，过敏体质的人在特殊环境与过敏原刺激下，会诱发支气管慢性发炎。气喘最常见，大家会以为是小朋友才会得气喘。那事实上是有一群成年人，他在长大以后，可能因为一些环境因子的暴露，或者是因为某次的感冒，也有可能因此引发气喘。那这一群病人就会常在我们的门诊出现。如果他只是有些人叫支气管扩张、慢性有痰，那1年4季都有。可是气喘就很特别，它会一些疾病因素刺激来源才引发。有些人在睡眠中咳得特别厉害，躺下去的时候，那这时候症状发生就很明显。当病人同时有气喘合并胃食道逆流的情况，会导致共同的症状就是胸闷。有些病友甚至会分不清楚究竟是气喘没有控制好，或者是胃食道逆流因此发作。病人若有长期一些胸闷的情况，可能会容易搞不清楚是肺部的问题，还是其实已经有胃食道逆流了。这是最常见的病人会有的疑问。因为胃食道逆流的病人也会很常表现胸闷，那我们气喘的病人也会胸闷，所以如果我们发现病人的气喘控制如果一直没有办法达到良好的目标，其实胃食道逆流跟气喘确实是很容易同时出现的疾病所以我们叫做共病的现象。那其实胃食道逆流呢，常在病人自觉或不自觉胃酸逆流到咽喉的情况下呢，它可能刺激到我们的声带附近，甚至是到气管所以常常会刺激气管，造成发炎更厉害气喘最常见的临床症状为慢性咳嗽，咳嗽的时候可能还会有痰音。由于气喘患者的呼吸道长期处于发炎的状态，容易受到刺激物影响。一般最常见有些人很描述很清楚的是说，他在清晨，特别在睡眠当中，他会听到一种很高的、很尖的声音，因为我们要叫 "hu hu hu" 这种声音。那这个是最典型，但是不是唯一。有些人长期慢性咳嗽，他来就诊，那通常我们胸腔科医师看到的时候，特别他是成人又有过敏体质。台大医院胸腔内科主治医师古世基从临床发现，避免气喘急性发作，气喘病友必须避免诱发因子，像是尘螨、花粉、灰尘等，应遵从医师指示按时用药，别让气喘问题危及生命。TVBS 新闻廖广斌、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